恩典三六五，365天，我们天天一起活在神的爱和神的恩典里面。雅各在他的婚姻当中，他一开始娶了一对姐妹。其实这个事情，他可能可以说跟我无关，因为 我也是被骗的。我本来是要娶妹妹，后来我的岳父骗了我，而让我娶了姐姐。然后后来呢，又说那你再多做七年， 我把妹妹也嫁给你。可是在这个过程当中，后来就越来越多这两个姐妹，原本是亲姐妹两个人，因为婚姻的关系，因为父亲也就是那个做岳父的人介入他们的儿女的婚姻，结果弄成怎么样？弄成这两个姐妹大半辈子都在彼此斗法，大半辈子都在斗争，大半辈子都在想我要怎么样赢过你，大半辈子亲姐妹弄到那样子的不快乐。其实我真的相信后来他们进入婚姻生活中是不快乐的，不但这两个人不快乐，那两个使女他们各自把自己的使女也嫁给了他们的丈夫，都变成工具，两个使女变成姐妹两个人斗法的工具。而在这样的一个氛围当中，虽然这个男人好像有四个老婆，也许有人觉得哦，好羡慕他有四个老婆，但是你知道雅各后来有多么，我猜雅各就是一个很怕回家的男人，每一天回家都要面对四个女人的斗争，然后他靠哪边都不对，哎呀，干脆不回家。其实今天这个时代，我相信真的有很多人不太喜欢回家，婚姻里面的一些事情让他觉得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处理，算了，我不回家了。也许对雅各来讲是四个女人，但是不是每一个人都跟他一样面对的是四个女人。可是我们会不会也在我们的婚姻生活当中，因为一些人插手进去，因为人的嫉妒，因为每一个人之间的互相的那个斗争，以至于家不是一个快乐的地方呢？雅各其实也很烦恼，因为他所喜爱的那个妻子拉结，因为不会生孩子就来跟他闹。拉结呢跟他闹的时候，雅各很无奈啊，无奈到后来他其实是生气的。雅各向拉结生气说，叫你不会生育的是神，又不是我，我又不是神，我有什么办法代替神嘛？我喜欢你啊，我愿意跟你在一起，可是那你不会生，我有什么办法呢？这里面讲到雅各向拉结生气。拉结是谁？拉结是当初那个非常非常爱的那个女人呢。拉结是为了要娶她，七年做苦工，她都觉得很快就过去了。哇，你知道那个爱情的力量。换句话说，她是非常非常非常爱拉结，但是在婚姻生活当中，如果不谨慎处理，允许那些破口，允许那些嫉妒，允许那些生活当中的那些摩擦在他们两个人当中，到有一天，那个她曾经是那么爱的一个女人，他也会很烦的说，你不要一直跟我闹了。求神帮助我们，让我们可以在婚姻生活当中做个有智慧的女人，做个有承担的男人，面对问题有智慧解决问题，免得当年都是非常相爱的，现在怎么走成这样。如果你的人生也正在这样的情况当中，来到神的面前，他是你问题的